要出来走路了，大家看看我眼前的这一片，苜蓿，壮观吧。又肥又嫩的苜蓿，这么好的自然资源，怎么能视而不见呢？回去把它晒干吧，因为这个是季节性的啊野菜，过了这一段时间就没有了。用开水快速的杀青，再晾晒。真正的春天到来了，今天是一整天的好太阳，17度，今天就可以装包啦，全部晒好。